猪汽水双麒麟哦。哇，那个味道很特别耶。闻到了。闻到了哈。闻到的甜甜的。吃起来就是那种苏打冰棒的味道。真的哦，苏打冰棒，哎，对耶，这刚好这种颜色耶。打造微酸甜儿时回忆，夏日绝美，粉嫩湖水蓝，就是这一支哦。麻婆苏打弹珠汽水，那种小时候干妈点卖的哦，那种弹珠汽水，就是又是搞那个复古那一套哦。复古新口味哦，真的就是那种苏打冰棒的那一种哎，只是它是双麒麟的那个口感，不是那个冰棒，可是味道是一模一样的，而且还有添加柠檬汁，完美平衡微酸微甜的口感。今天刚好没有蔚蓝天空哎，今天下雨好讨厌哦。应该是说夏日儿时回忆吧。花型饼干杯，这种梦幻的颜色是要给人 IG 打卡用的。哇，对。有没有儿时回忆啊？应该有吧。可是是那种苏打冰棒的。对对对对对。好梦幻的颜色，超梦幻的颜色。